坐下。来，游艇这一题，如果他说游艇在静止的河面上行驶速度是每小时50公里，只要是说在静止的河面上啊，那代表的叫做船速还是水速？船速。所以我现在知道题目有跟我讲船的速度其实就是每小时50公里。OK， 再来下一个，他说在水速3公里时的河中什么而下？顺流下。好，记得，那我就要先写出我的顺流速度。顺流速度，我说水是不是跟着你跑？对。所以它是帮助你的，所以顺流的速度会等于船速加水速。所以船本身是50，那水速本身是3，顺流速度是50几？53。好，顺流速度1小时可以走53，那问你4个小时可以走多少？53除以4乘以4等于多少？4、3、12减1， 212公里。好，这个是船速的问题。